你好，欢迎来到红歌杂谈。今天啊，来聊聊我收到一封邮件啊，一个来信，是一个母亲，可能年龄比我大几岁吧，因为她的孩子呢，现在上大四啊，保研，上研究生了。她呢，也是在美国啊，应该是离我住的不远。她说她自己呢是北京人啊，是我的邻居啊，就天津嘛，原来这个国内的时候。然后呢，就表扬我几句，我就不说了。他主要说的是呢，我的女儿呢，现在在哪个大学，我别念了啊，人家大四，这个学校呢是很不错的，美东的一个大学啊。他呢已经被这所大学呢保研了，有几个不错的男女同学，但是还没有交往过男朋友啊，这是他说的啊。那么也有男孩子示好，但是因为啊，这个男孩子身边呢常有女孩子，他都没有给予理睬。我经常从侧面问他关于男女朋友的问题，他总说呢上课紧张，周围呢也很少有正常的男孩子啊，主要是指三观，尤其呢是由于他又从周围和媒体了解到一些负面信息，现在对婚姻和爱情呢都是悲观的。现在的年轻人呢，有的对感情淡漠，热衷于快餐式的爱情，不谈感情，啊，即时开房。还有的呢，国内国外同时交几个女朋友啊，不会有空窗。还有的男孩子分手之后呢，互相伤害啊，甚至发对方的隐私视频，有的还出售。这些事情让我越来越恐惧，越来越不了解现在的年轻人。当然，也有我们夫妻对他的影响啊。我也这个，由于孩子教育原因啊，一个在国内，一个在国外啊。那么以前呢，我还相信缘分啊，顺其自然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也担心啊，毕竟做父母的都希望孩子今后的生活呢幸福和谐啊，而不是成为优质的剩女啊。这他在里面提到这剩女的这个概念。那么首先呢，我觉得，这个大龄剩女啊、优质剩女这个词啊，有点污名化啊，有点歧视的这种感觉在里面啊。那么我觉得呢，大可不必的这种焦虑啊，因为这个大龄剩女、优质剩女这种东西呢，只是外人的一种看法啊，人家自己生活的挺开心快乐，你何必非得说人家是剩女呢？而且剩嘛，剩下了啊，就感觉不太好听，就是一个独立女性啊，挺好的，现在没结婚而已啊，这我觉得要调整这种心态啊，对这位妈妈来说。那么再有一个呢，您在这个邮件里面说。他的这个各种情况吧，以及你看到的一些问题，我觉得呢，首先呢，先要解决自己的心态问题啊，不是说您女儿的问题，先解决自己当父母的心态的问题啊，就是你对婚姻和爱情怎么看？你的婚姻和爱情是不是有不完美的地方啊？然后呢，要和女儿呢建立一种呢能够沟通、畅谈、交流的平台和渠道啊，建立这种场景。这种场景呢是非常非常难的啊，尤其您女儿都上大学，都上这个研究生了啊，那么这么大的就是二十多岁吧，是正是这个青壮年，所以呢，建立这种沟通渠道呢可能会比较难啊，因为呢，我觉得可能之前有很多的中国的父母啊，就跟孩子的这种交流沟通啊是比较困难的。因为在青春期的时候呢，就没有介入到他的情感生活，啊，就没有让孩子把你当成一个朋友。这个你在现在再来做呢，可能有点难，但是呢，可以用一些呢小小的策略啊，比如说放低身价啊，放低身段，你和女儿聊一聊，跟孩子聊一聊，问问他对爸爸妈妈的婚姻怎么看？你觉得我和你爸爸啊，这个婚姻怎么样？他会有他的观点，都20多岁了啊，青年人，他一定有他的观点。他对这个家庭的婚姻的观点，其实就表达了婉转的他自己的爱情观和婚姻观，其实就已经说出来了，就已经说出他对婚姻和爱情的这种体会和观点了。所以呢，要建立这个第一个沟通渠道，这平台场景很重要，这个当然非常难啊。这也算是一种你需要了解他的一种爱情信仰啊，他到底是怎么看这个感情生活这件事儿啊，爱情啊，结婚呐，找对象啊，他怎么看这件事儿，他怎么看爸妈的婚姻啊？这个其实他会放下这个，他会跟你畅谈，可以聊啊。再有呢，
第二个呢，就是看看他周围的朋友圈啊，他这个你当然你不能偷窥探人家隐私啊，就是多跟他聊啊，听听他或者知道知道他周围的，比如说闺蜜啊，男孩子呀，就听听他的这些朋友之间的这些事儿啊，有没有交男朋友啊，他们大概怎么怎么样，怎么聚会啊，怎么个玩法呀，也可以听听他多多的来说啊。还有呢，我觉得第三个呢，就是多鼓励。是很重要，多鼓励多赞美，这个中国式父母这种家长做的特别少啊。我父母我觉得对我的那种鼓励和赞美也很少啊，经常是挖苦讽刺啊，一种他们用一种鞭策式的教育方法，挖苦讽刺啊，要不就是集权式的家长，我说的全对你就得听我的啊，没有这种平等交流，这比较麻烦这个事儿啊。所以呢，要多教多鼓励多赞美，比如说赞美女儿。你说女孩的其实是最好赞美的啊，就是这女孩子现在20多岁，她的身材、皮肤、气质、状态啊，然后穿上美各种各样漂亮的衣服啊，这种美轮美奂的女性的这种漂亮的样子，这是多么难得的一个时间段啊，这个青春期啊，这非常好的啊，所以多多赞美，鼓励她多交朋友啊，多扩大她的交往圈子。鼓励他建立自信啊，尤其在美国，你就是应该多让他干这些事儿啊。那么同时呢，尊重，要尊重啊女儿的价值观。20多岁的人，他都已经这么成年了啊，就完全能够建立他自己的规划了。所以呢，尊重他的价值观。那么其实在美国呢，我自己有这种体会啊，我也是当一个女儿的父亲啊。我是觉得呢，你在美国教育成长生活长大，面对未来的事情，就要面对所有我们受过中式教育的这种人，我们认为好和坏的这个标准，你就要肯定要打破一些了。甚至我曾经想过啊，我女儿回来，未来带个女的回来，浑身都纹身耳钉的跟我说，爸爸，这是我这个我女朋友也好，我男朋友也好，他变成 LGBT 了，我天，你这咋弄？那你他觉得很开心快乐，你也得跟他慢慢的谈啊，引导，慢慢的交流。他如果觉得那是快乐，那我也能接受啊，我有这份心理准备。他真领个女的回来，我女儿我也能接受啊。只要他觉得这是他的感情，他觉得他的爱，那我就尊重他吧，没办法。那么这种东西，你非得用传统的，你就得找个男孩回来啊，他爹妈就得是党员，这就像我爸妈当年问过我似的啊，后来我也给他们推翻了。所以呢，你要尊重他的价值观，这个很重要啊。既然在美国，你就要理解这种东西啊。其实现在国内也有不少啊。另外呢，就是自己啊，对这个父母对剩女这个概念怎么看，很重要啊。我觉得这是有点歧视和污名化啊，因为剩女你到底觉得她多大算剩？就我觉得没有这个没有边界的这个概念啊。你看现在的，举个例子，有很多美国的独立的女性，而且现在随着这种受教育文化程度啊，这个个人事业发展，越来越这个独立的这种女性，结婚晚婚的特别多，甚至一直就不结婚的也有啊。你像现在的副总统 Harris 啊，这个印度后裔啊，他是53岁，大概我印象是53岁第一次结婚啊，他一辈子没结过婚，他那老公是离婚带着两个孩子，他是一个当给别人当继母的一个妈妈啊，进入这个家庭的。就是现在的副总统 Harris 啊，他是53岁，我记得他之前就没有结过婚啊。所以这个你并不是说你觉得他生活的快乐吗？我觉得 Harris 那人嘎嘎嘎，当然有人去讽刺人家的笑声，他嘎嘎嘎那挺开心快乐的呀，他觉得这就是他的生活方式，那就这样呗。我觉得这个还是要父母啊，我们放下心态解决这个问题啊。而且再有呢，现在的年轻人都很敏感很聪明，
我们也不要啊，当父母的人，我们也不要总是自以为是的好为人师啊。你觉得我的人生经验是对的，我得这个站在这个人生的高地上，我得指导你怎样成长，这个已经没必要了。20多岁已经来不及了啊，他已经有他独立的人格和独立的信仰和他的价值观了。而且像您啊，邮件当中这个描述啊，这种高学历的女性独立意识是很强的，她有自己的事业理想，她有很多的生活规划，婚姻和爱情可能只是她生活当中的一部分啊，也许她真的就是还没有碰到啊，就不要在旁边唠唠叨叨的让她烦你啊，这个东西如果是她烦你，她就你再干跟她沟通交流这件事儿，其实这大门已经关上了，您的窗口期已经过了啊。我觉得这个跟女儿儿子也好，一定要在16岁之前啊就建立起这种朋友式的家长关系，如果过了16岁就来不及了，我觉得已经来不及啊，窗口期已经过了啊，但是就只能慢慢弥补吧。还有呢，就我们自己要放下焦虑，同时呢不要让孩子让女儿让儿子们瞧不起我们自己啊，就不要让孩子们瞧不起我们当父母的，就你这么想的什么玩意儿，这那不要这样啊。然后同时呢，我们啊自己过得开心快乐，其实对孩子就是一个榜样。那你过得很开心快乐就挺好啊，你不要希望我的孩子成为什么样子，就像孩子也希望父母成为什么样子，他也变不了那个样子啊。我以前的视频里讲过，哎呀，我真希望我妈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我爸是一个什么样，我的父母应该是什么样子，他们应该怎么生活，那是我的希望。但是他们现在的生活，他们觉得挺开心快乐就行了。我的生活，他们也希望你应该这样那样，你没必要啊。我现在觉得开心快乐就挺好。所以呢，我觉得都是放下这种啊。同时呢，作为父母啊，妈妈，有一个重要的职责，可以不停地跟他说，就是建立家庭的这种港湾和堡垒啊。不管你遇到什么困难，遇到什么问题，遇到什么挫折、坏人啊等等吧，家呢永远是你的最无底线的这种保护、无边界的温暖啊，我们给你提供这个东西啊。即便你，我都想过，即便是像孩子犯罪了、违反法律了，那么你就要接受法律的制裁。你违反法律，你接受法律制裁之后，回到家里，我们还会爱你，我们还包容你啊。只是你违反法律了，你不是一个坏人，你只是违反了法律而已啊。我是这么理解这件事儿的啊，因为我也看过很多人这么讲过啊。那么我想说几个例子。比如说呢，就是真的就是年龄大还没结婚的这种啊，他有一些几个特征啊，几个规律。比如我身边碰到的啊，有一个女性朋友，关系挺好的啊，也是算是从初中我们就认识啊，到现在一直没结婚。后来呢，就是跟她的好朋友也不多啊，后来我就跟她聊过，就到也已经到我们这个岁数了。我说你怎么到现在你是还找是不找了，一直就这样了是怎么着的。哎，有一次推心置腹的聊得挺长，他跟我说一个他的隐私，我完全没有想到。他说他虽然啊，他当时交过男朋友，我知道，他跟我说他从来没有过发生过性关系，他觉得那件事儿啊，就是男女朋友的这种鱼水之欢啊，上床这件事儿，他觉得很肮脏。哎呦，我说你怎么会有这种想法？我说这个东西，这，哎呀，我说我作为一个男的，我也没法跟你深说。我说这挺开心快乐的一件事情啊，你跟这个男孩子和男朋友也好，你们在一起，那么在一起就要享受你们在一起的幸福快乐，这也是幸福快乐的一部分。我说你失去了这一部分，你其实不完整啊，你这个恋爱不完整啊。其实我是挺想得开的啊，那么。他有这种，他自己也说，我是叫处女洁癖啊，就不能别人不能碰我啊，就是我交男友，他有一个当时挺不错的，总哎就是，就故意的呀，或者是哎今天你别回去了，或者怎么摸摸我这，哎我就觉得特讨厌。我说这，哎呦，我说你这样的话，你肯定是，他其实这属于心理问题。我说你去看看心理医生吧，我觉得他是心理问题啊，这是极个别的啊。那么您在邮件里说，他。有几个不错的男女同学啊，还没有交过男朋友，就这妈妈给我来的这信里面，其实有没有可能她交过男朋友您不知道，也有这种可能是有的啊。
那么这其实就涉及到第二种类型，我工作当中碰到过的啊。我们原来有个在天津有老大姐张姐，当时到我们单位已经50多岁了，就这个一直也没结婚没成家，跟着老娘一起生活啊。然后呢，我们也不好意思问她，就天津话说就老闺女啊，就是哎呀，咱不能说老处女，就老闺女吧，就一直没结婚啊。哎，这咋回事呢？我们也不问呢，人家大姐的事儿我们不问。后来我们就慢慢工作当中接触长了，跟这大姐呢也熟了。有一次吃饭，大家唱歌啊、喝酒啊，挺开心的。后来呢，我们有一个同事啊，一小伙子，也这个就私下里就是在我们三四个人的一个场合当中啊，就是跟那大姐说：“张姐，有个一直没好意思问您，就是我们觉得您性格挺好的，您看。”您年轻的时候也绝对是个大美女，也觉得您性格挺好，确实性格挺好的，也能谈得来。我们怎么就一直就没找着伴儿，或者您怎么一直就单着呢？然后那大姐就也挺啊健谈的，乐了，就跟我们说，其实我有个大学同学，她说她有个大学同学，当年呢也算是比较深的这种感情，后来呢对方的父母不同意，然后呢我们那个大学同学当时呢也跟我，他们俩就算是。真的是挺铁的那种关系，就说等吧，等他爸妈同意那一天。后来呢，年龄就越来越大，那个也慢慢有了别人了啊。然后后来我就一直就单下来了，也一直就没再找。其实呢，他应该是受过内心的这种伤害啊，有过伤害。所以呢，我说您这个妈妈给我来邮件说没交过男朋友，是不是有没有这种可能？女儿有过短期的男友。但是呢，后来有过一个感情的小小的，伤害，或者说内心过不去这个坎儿，所以就一直没再找，是有这种可能的，没跟父母说，爸妈不知道，是有这种可能的啊。还有的呢，就是说他有幻想的对象，他暗恋一个人，这我也知道碰到过啊，就是有的女孩子或者男孩子也有啊，他就暗恋那个，就一直等等等等等，结果那个人家结婚了，等他还是。就是出不来，他还是就死活就喜欢，甚至还有前男友啊、前任的这种情节啊也在里面，这都属于啊情怀沉浸，就是他沉浸在那个情怀里面，他出不来。比如前男友的呀，他自己暗恋的那位呀，还有就是他受过伤害的这些啊，就是他有过这种情怀沉浸的这种感受，这种也不大，可能不大，现在可能不大好找啊，有这种。还有呢，是一种啊，叫相亲多次、习惯性拉胯，这种我也见过，就相亲无数次啊，就是朋友、同学给介绍啊，什么这他自己也没也不理智，也不是说我不想结婚，你介绍吧，我见，哎，也每次去，但是你发现他每次都跟应付差事一样，他就有一种啊相亲多次这种习惯性拉胯，这就特别像那种啊。考试常年上学，考试常年不及格，我也不上进了，我就不及格，怎么了？我就不念了，我也不考，我也不背书了，我也不准备了，我就这么着了。你们让我见我就见就完了。他就不能叫破罐破摔吧，就是习惯性拉胯。他有过一次、两次、两次、三次，甚至他相亲的时候碰到过合适的，但是对方没看上他。还有呢，就是人家来找他，他又觉得怎么这种人就说喜欢我，我看不上。他一次两次，他觉得这个东西很皮他了，他已经习惯性的这种拉胯了，他所以就真的可能也不太好找。这个我也碰到过，我说的这些例子都是我生活当中碰到过的啊。还有就是我身边有一个亲戚。关系不远啊，亲属关系挺近的这么一亲戚，应该管我叫舅舅吧，还是表舅吧？这么一个外甥女儿啊，也30了，30岁，你说大吗？她那个妈妈也是我的表姐吧，总跟我，哎呀，你看你身边有没有？现在我跟她谈了，她是45左右的也能接受，因为那闺女都30了，你想，就说我身边的朋友。说，哎呀，最好别超过45，你要奔50的就太大了，就45以下、45左右，你这年龄段的，还让我帮他去找啊，介绍介绍什么的。那闺女呢，也是高学历啊，在国内上大学，在英国读硕士，回到天津工作。那么也是到现在也没合适的，也没有合适的。其实她呢，大概就是，其实我没说，就是她有这种。打小的家庭环境的影响啊，因为我那表姐就是离异的啊，所以呢，那孩子呢可能对这个婚姻啊、爱情有自己独立的想法啊。再有一个呢，就现在很多在国内的环境下吧，生存压力大，所以很多人
不谈恋爱，不结婚啊，有这种风气啊。但是您这女儿在美国刚上研究生，我觉得啊，跟这妈妈说呢，我的建议呢，您着急焦虑啊，这种感受为时过早啊，还不着急呢啊。美国这三十多岁结婚的有的是，有的是，太多了啊。女的三十多岁结婚的很多啊，这并不是，而且她在她的同学圈子这周围，肯定有这种情况。而且美国是比较多元化的，有一些宗教信仰的呀，有一些这个结婚早的，像我之前在迈阿密碰上那36就当爷爷那个也有啊，拉丁裔，他18岁跟女友有个私生子，然后他那个私生子18岁的时候又给生了一个孩子，他36、37就当爷爷了，那是有的啊，也有这种。但是呢，我觉得他是这种包容啊，这多元化吧。所以我跟这妈妈说呢，就是对这种暂时啊还没有合适对象的，大可不必过早的焦虑啊。年轻人孩子都有他们的很厉害的想法啊，不要以为咱们是怎么样啊，咱们就我反正就从我来说，我就觉得鸟屁不是啊，人家比你厉害的多啊，咱们就大可祝愿就行了啊。那么我觉得呢，可以对您的孩子啊，您可以跟他多多的建立一种心态啊，就是你跟孩子说啊，你是为了你自己的感受幸福活着，不是为了我们，不是为了父母的期待活着啊。这个我觉得当爸妈的呀，或者说您跟孩子要明确这个，反正我现在女儿还小，等她慢慢大了我会跟她说的啊。这个是你要为你自己活着，你不是为我们啊，也不用为我们的期待，我们也对你没啥期待，你干成啥样我都祝福啊，就挺好。那么还有呢，就是要勇于鼓励她，勇于去表达爱意。其实有的时候吧，女孩子是有这种，她喜欢一个人吧，她就默默地压着，总是有的时候犹豫啊，他可能在别的领域也都挺出类拔萃的，但是在这个感情这块啊，他特别犹豫，哎，觉得这男孩子挺好，哎呀，但是我过去跟他打个招呼，或者说哎呦表达一下爱意，他总是犹豫，就错过了，是有这种的啊，是就错过了，他错过了这个窗口期，错过了自己的时机啊，他总想要不人家来追求我。要不哎呀再等等，他是犹豫啊，他就是不知道怎么表达，但是他内心里真的是小鹿乱撞啊，他就是喜欢啊，是有这种。所以我觉得示爱呢，表达爱意呢，不是乞讨啊，而是一种施舍。这个我觉得所有的年轻朋友都可以给他们这建议啊，我主动表达爱意，我就是喜欢你啊，咱俩能不能交往当男女朋友。这种表达也不是乞讨啊，就是这个像乞丐一样乞求对方给我爱，不是，这是我施舍出来的一个窗口，我施舍给你的一份爱，这现在是给你机会的，你是做善事，而且你即便没成也没关系，你有啥损失？你没啥损失，他没接受到你这份爱，那么这是他自己的损失就行了。所以表达爱意呢，叫勇敢大胆啊，我以前也有过。有成的也有没成的啊，所以呢，这些东西我觉得要勇敢啊，而且呢，甚至你要用自己的想法呢，就是我自己的这个发情期呢赶上了你啊，给了你这个窗口期啊，你要抓住啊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啊，你挺幸运的啊，赶上我这发情期了啊，所以呢，咱俩能不能交往也是可以尝试的啊。那么我们当年呢，有一哥们儿。那我说过，那哥们表达爱意挺有意思，找的表哥呀什么玩意儿借手机，然后在大学校园里面拿手机烂学嘛，哎呦这女孩不错，坐湖边正看书呢，把手机蔫溜往人旁边一搁，跑到远远的打给自己打电话，打那手机呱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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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手机就响了，那女孩呦怎么呦，一看旁边怎么来个这是谁的手机，这不知道啊，这接也不是，不接也不是，你再打几遍他肯定就接了，拿起来就看看怎么弄啊。然后喂，然后我们那哥们就哎你好，我是刚才把手机放在你身边的朋友，我想跟你认识一下，我是哪个专业的，我是哪个学院的啊。这哥们也是挺大胆的啊，其实挺好玩的这种经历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
不要那过早的焦虑啊，我该说的也都说了，也回应啊这位母亲的这个来信。同时呢，我也跟很多的网友说呢，您的来信呢我都会看。再有一个呢，您的来信我如果念或者说出来的话呢，可能会有大量的网友留言啊，大量的网友留言呢，可能就有不同的观点，甚至有很多很尖锐的这种批评。所以呢，您一定要有非常好的这种心态啊，面对这些事儿。别后来我说完这事儿，您看下头留言评论，哎呀，你行了吧，红哥，你这我不想听了，怎么样？他别扭啊，以前有过，就是说你行了，别把我那评论删了吧，或者怎么样的，有过啊。所以呢，您要有一颗强大的心态。我如果说念您的信啊，给我写信，您就要做好这个准备啊。我是无所谓，但是别回头，您接受不了啊、哎？怎么，红哥说我这事儿，怎么这网友这样说呢？都太难听了，怎么啊、哎？您得有这份自信啊。好吧，今天就聊到这儿啊，请大家点赞、订阅，谢谢。